try to keep, try to keep you warm. If you wanna know, wanna know your heart, leave it all behind. 来，尝尝这个新口味，麻酱味雪糕。大概每个人的生命中都会有这么一个人，他爱你的方式就是从来都不会敲门。偶像，你要是哪天出去了，我就给你写信好吧。你不要再叫我偶像了。你就是我偶像吧。哎，利索点，把信寄到哪里去，我还要给你飞鸽传书。哎，外婆，暂时还写信呢，还飞鸽传书呢，我们现在都用短信。短信？短信？不跟你说，跟你说你也不知道。不就是短信吗？哎，外婆可以教你洗衣服，教你怎么煮番茄面，哎，教你怎么交女朋友。那个短信，短信他行吗？他没法教你呀，干嘛？你自己吃自己吃，那外婆把信写好啊，记在小鸽子这个脸上，然后小鸽子就飞呀飞呀飞。哎，我发现你真是屈才了，你应该去参加老古董选秀，我一定 pick 你当冠军。真的？你年轻，年轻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也年轻过啊。你老过吗？来吃吃吃吃吃吃。I don't wanna know how this is gonna end, 'cause it won't stop the rain from coming down again. I don't need that superstition, fortune telling, future magical. I live a life unpredictable. I live a life unpredictable. 偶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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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你这些破衣服我都给你补好了，怎么样？外婆。哎呀，多脏 ！Out。哦。Out。你不要以为我不懂啊！我去天台喂鸽子去了。我告诉你一件事啊，我昨天晚上做梦了，梦得我嘴巴都哑了。梦见漂亮小姑娘了？不是，梦到烧鸡了。吃什么鸡？哇，小易，你家针线真多呀。你再把你外婆送的背心塞一塞吧。偶像，是我，快回家吃饭了。偶像，偶像，不是我吗？哎，说真的，你不会想跟你外婆一直在这个小镇待着吧？他估计是怕了，是吧？怕？我怕什么呀？咱把这些代金券吃完，咱就走了。
喂，哇，想什么呢？走不走？走啊！你知道我等这一天等多久了吗？看看我们自己，看看外面的世界，只要我们迈出这一步，只要我们迈出这一步，世界就是我们的了。虽然我也没走出去过，但我在心里一直知道他的样子。我呢，我要去闯，去造，去拯救整个世界。我就是想让别人都关注我，我想成为所有人的焦点，所有人的重心。我想谈恋爱。来到这个世界上，就是为了大声的活着。我就是要穿破洞裤。穿，我裤头挺短，你想穿吗你？我再也不会回来了。世界，我名字叫晨曦，房间拥挤，笑声缓慢安静，可我的梦在召唤我飞行，去追去闯，去乘风破浪，就算鞋很脏，也笑得像个舞王。去风去狂，去变成星光，少年只属于远方，忘情吧。游戏玩不玩？玩啊，来啊！蚊子吃了，烧鸡，外婆疯了，破洞裤完美。行啊，现在玩游戏啊？谁先说话谁先输。哎，我可别说，我认输，我认输，德行。知道吗？别玩手机！乱停车！乱停车！乱停车！发车！
离开你，在地图上飞行，每一厘米跟你几千公里，爱太熟悉，让人差点忘记。我追实现，你追逐我背影，一步一样，我往前奔跑，同样失落才珍惜吗？对不起，我必须老去，我没有力气。对不起，我一定会比你更早死。不要害怕，勇敢和自由是你最大的武器。我往前奔跑，你还在等下等我吗？对不起，我来不及等你。远走高飞吧，我的偶像。中文